在哪？哎呀，有个小孩子，一个孩子，一个父亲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呀，小孩冲跑了，人冲跑了。这里是陇海路隧道，出隧道那个口，里面还有人，有好几个人淹死在里面了。看前面是出口，这里是隧道出口。这里是陇海路隧道，出隧道那个口，里面还有人，有好几个人淹死在里面了。看前面是出口，这里是隧道出口。现在几点了？稍等会儿了。开始闭门录。啊，那个车。赶紧接着来了，你看这车。老大哥。ये देखो रस्सी से रेस्क्यू कर रहे हैं लोग को। ये अपने घर के सामने गए।